鹿鹿山，台湾百岳之一，它的名字和温泉有关，但是登上它之前，沿途冷风嗖嗖，水汽凝结在枝桠草木上。我们像走进了整座森林构成的甜美画作当中。大纵走队伍里不少队员走过这条山径，但这样的美景他们也是第一次见。然而雨雾霜雪的天气不利登山。40多年前，台湾登山界两位天王级的前辈，先后在鹿鹿山头遇到云雾遮蔽，错过山头，黯然而返。我们不但遇霜雪云雾，还摸黑登顶，折腾了十几个小时，终于在天色全暗之后才登上山头。虽然全无视野，但欣喜之情不减。在夜色笼罩的山头，这回不唱夜袭。蓝教官别开生面的起因，把大家带到一个略显尴尬的境地。离开鹿鹿山头，连夜赶路，天上明月光，照映地上霜，情绪难免低荡，直到进入山屋才找回家的感觉。然而隔天一场精彩日出，我们全程目睹，吐纳着松针、青草和露水散发的气味，看着晨光将草坡染成一片金黄，把山屋也照得温暖明亮。我们在大水库山屋没看到鹿野中雄的日出，在这里加倍精彩的上演。从冒着霜雪夜袭鹿鹿山，到目睹金光闪耀鹿鹿谷，我们悠然徜徉，尽享南二段美景。走在3000公尺高山上，耳边传来的竟是阵阵潮音，一波一波，大处不闻惊涛裂岸之声，细微处却悠悠袅袅，有更多转折絮语。我们离开塔芬谷山屋后，山径就变化多端，一再的上上下下，还不时得横越断崖。无论如何，松桃都不曾间断，差别在于往上爬常常是断崖裸露，遒劲的铁山攀附其上，松风吹袭，有失足坠落的危险。往下，二叶松浓荫蔽日，满地的松针引得人频频滑跤。无论是二叶松还是铁山，他们把根扎在岩石上，咬定青山不放松。我们则像鹿鹿，从这山到那山滚动不停。巧的是，我们正努力滚向鹿鹿山，只是鹿鹿山的鹿鹿别有含义，和转个不停的鹿鹿没有关系。我们陆路而行，像滚动的陆路一样，向着陆路山走去。好，一个一个哈。对，这段比较危险一点，这边有点垂直面，垂直的峭壁，要拉绳子。好，好听吗？请坐，这里。这凸出来的岩石可以踩，你绳子会晃动。这绳子不够，这绳子蛮细的。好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行动。好。好，往右移了。哦，树根可以。好，想把背包重啊，不好下，你的力量要很大，很小心。好，好，下来得要帮上面的看哦。好，好，可以。往下，好。
好，这可以。右边有树根，对，这树根可以踩。好，可以抓这右边的树根。谢谢。好，上来还可以，下去那个完全没办法。OK， 安全。好慢。左脚往下。然后右手抓那个树根，在你的右边，旁边那边，好，可以，等一下，好。云峰，小心哦，那个小心登山杖会卡住哦。好 ，OK。做的很短。好。对，那凸出来的岩石可以踩。左脚。对，然后右脚慢慢。右脚慢慢下来。右脚慢慢下来啊，对，对对。伦姐小心，伦姐下。好，八股嘛哈。好，没事。对，好，伦姐加油，小心哦。现在在正常了，保持微笑。好，好，慢慢来，对。那个。很简单的，这样左脚会勾到绳子，对对，可以可以，好，慢慢下来，好，那个稍微往右移一点，往右一点，啊，你的那个左脚，对对对对，啊，可能这点要深一点，你手稍微抓好，好，树根可以，对，安全，好，你这样子套不住，套不住，套不住啊，这样套不住，对。踩树根，踩树根，脚长可以，不行，对，脚短的不行。这过段还真的要非常小心哦，不能有任何的闪失。我们这里来看一下，真的是要集中精神，手脚并用，可以吧？抓好了，要慢慢移动，这掉下来就下到下面去，非常危险。好，但这一小段呢，也是要非常非常注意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先往这边移过来，这边才有空位。山势陡峭，不时还会遇上断崖。由于岩石破碎，树根涂梯，松针散落，脚底下千变万化，考验重重。这时候团队合作特别重要，帮忙看手看脚，彼此提醒，每一个人都多付出一点关心，才能确保每一个人都安全。任何队员咕噜噜滚下去，大纵走就留下大遗憾了。说到这儿就想到鹿鹿山。鹿鹿这两个字是壮声词，这是布农族人形容温泉沸腾的声音。据说拉库拉库溪的拉库拉库，乐乐谷的乐乐，也都是布农族人形容温泉声音的用词。鹿鹿、乐乐、拉库拉库，念快一点还真的很像。寒风中，大家在鹿鹿山前一面走一面努力回想温泉的滋味。地带通过了是吧？对，哇，好，恭喜，大家平安过关。哦，过来这边就是箭竹草坡了，温柔多了。哇，我们还要翻越这个山头嘛？对，还要翻越这山头过去，才会到鹿鹿山哈。翻过之后一个缓坡，就上到鹿鹿山的OK路口。哦，前面的路要比较好走喽。现在是4点了，在天黑前已经通过这段断崖，就比较安心。待会就顺这个缓坡翻过这山头，再前往鹿鹿山，后面比较好走，摸黑也比较没有问题。OK， 加油！鹿鹿山很晚才印上登山者的足印。日据时期，这里是布农抗日英雄拉合阿雷的势力范围，外人不敢贸然接近，以免遭国手。我们探访过拉合阿雷的根据地玉穗社，看过他们隐秘而险要的聚落，才了解日本人为什么一直对玉穗社没可奈何。即使开警备道兵临城下，最后还是以招安收场。鹿鹿山也是这样，多数向导来过，明峰和洞会来过好几次，但他们却说这一次方向不同，竟然完全失去熟悉感，
雪季更是陌生，只说自己只能算头一次来。才转个弯哦，仿佛到了另外一个世界哦。刚刚那边都还是黄色的草坡，一转过来变成雪白的世界哦。那因为这边是迎风面，所以水汽带过来就直接凝结在这些树上，那风在吹呢，树上的这些雾松啊就掉落一地哦，铺满这个路径。现在不是松针铺地哦，是这些雾松，雪白的雾松哦，铺成了山径。然后这边的树干啊、枝条、叶子上面都是洁白的雾松，也形成一个非常特殊的景观哦。所以今天的路程哦，真的是有点矮道了哦，算整个南澳段比较硬的一天了。现在已经蛮晚了，我们要再加点油，赶到登山口去。加油！哇，都是雪白的雾松啊！这段真的很漂亮，奇异的世界，全部挂满着洁白的雾松。每一棵树都像圣诞树一样，好，加油，小心会滑。这是一片全然意外的奇异森林，就算是队伍里经验老道的向导，也很少有机会看到这么大片淡淡上着妆的森林。细细观赏，不同的枝叶，不同的高度角度，雾松都呈现不同的形态，反射出不同的光彩。大家就像误入丛林的小白兔，嘴巴合不拢，眼睛好奇的张望，马上从专业登山者变成赏雪观光客。其实这种又是雪又是雾的天气尤其大意不得。光复后首登陆路山的天王级登山前辈邢天正，第一次登陆路山就因云雾失去登顶契机。另一位天王林文安也因为云雾迷途差点放弃登顶。看来陆路山绝非庸庸碌碌之辈，越是接近山头越是不能掉以轻心。哎呀，终于到了，到山岔路了，我们到了要去攀登陆路山的岔路口了哦。那过去的路程不会很远，所以我们带重装放下来哦，但是要把头灯、御寒衣物哦，准备好，然后再上去。OK， 大家加油！加油！到了。哦，真的是到了，到了，到了。我们这边卸重装哦。好。真的是走了一整天呢、啊，才走到登山口。OK， 走到了，加油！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辛苦。头灯要拿出来哦。头灯，我要拆头灯。对，因为我们要去那个。陆路山，对，头灯准备好，那里面要预备电池。哦，没有啊，那我们先过去那边呢，后面没电话。好，出发了，出发。好，我们由洞会领军上陆路山。难道我们一辈子要摸黑吗？还好啦，还好吧。OK 了 ，OK 了。加油加油！好，东辉要带我们去看日出哦。看夕阳入山。现在去看日出哦，就是这样的感觉，微弱的天光。登顶成功！成功！哇，不菜，不菜啊！不然上去可以庆祝一下哈。嗯，这就不倒。哇，还要再下。有，这个热热呀。嗯。很好，很好啊！今天都是那个石朵，石头，上上下下，嗯，那个石朵很滑。下雪喽！好漂亮，真的好冷哦。往陆路山途中，在地上都是积雪，小心！大家摸黑前进。这个可以当跳冰来吃。现在在前面的是洞会大哥，由洞会领军前进。下再上，不再往上爬。我不会下，你真的。先下再上。黑夜中，点着铜灯，大家小心翼翼的前进。哦，下一个木头，小心。好，注意脚底下有根木头。
木头，这有木头啊，是真。我们要经过的应该是本山林。有木头，行了。好，前面是兽人哦，小心。哎，谁在外面啊？我，这边小走，是吗？对，我觉得那边比较深哦。小心啊，小杨。右边比较深哦，但是要抓树枝哦，小心一点。右边是峭壁嘛？对，这边比较好走。我慢慢的。都是树枝而已，那个小心一点哦，一步一步来哦。好。哦，这一个不好下，因为。地上都结冰了，有雪，然后又很陡，所以可能会很滑。哎呀，马氏小心了。好，头轮。好，我会小心。好，民风啊。对。头轮，你没有背东西，你赶快走。好。不要急。好。好，不要急。好。上面有车队，看，到路小杨，阿姨你要先过来吗？阿姨，你要先过来吗？阿姨，你要先往前吗？一行人在黑夜迷雾中往陆路山顶前进，往上之前起了大雾，这时候前面的逆光拍起来蛮诡异的。快到了，看到了哦。对，看到光哦，就是那道光，就是那道光，那道月光，月光哦。今天应该是满月。对。从岔路口开始，洞会大哥终于找回熟悉感，于是带着血耻的心情，自动请缨，带大家走这一段又黑又冷的山路。想当年，刑天正、林文安两位天王都在云雾中找不到山头，我们摸黑冒雪，当然得更加小心。说起来实在幸运，寒流南来之后，温度虽低，湿度却恰恰好，刚好可以让我们看见雾凇雪景，却又不至于有安全疑虑。感谢老天，登顶前这一路，天上明月光，照映地上霜。让我们走了一天，又饿又累又感动的一群人，简直就要两眼泪汪汪了。陆路温泉位于台东县海端乡雾路村，南横公路东段，陆路溪与大仑溪汇流口附近，群山环抱，环境隐秘，喷泉源头是间歇性，分布范围约200公尺，水温42度到97度之间。弱碱性的碳酸泉，泉水清澈透明，无色无味，可泡汤也可饮用。由于藻类与沉积物，这里的岩壁呈现多种色彩，极具特色。OK， 到了哈，我们在洞会大哥带领下，登顶了，陆路山，哎，好，到了，啊，来，各位谢谢，哎，夜晚，阿妈，谢谢，来，要鼓励一下，来，志平，哎，我们每次登顶段，每一个人上来的都要拍一下，来，小布，哎，辛苦，小杨。哎，好战友，老战友，陈教官，哇吼吼，哎，陈部长，哎，不好意思，那个，啊，大家辛苦了，摸黑上来 ，OK， 还有谁？这一位是，哦，已经到一圈了，是吧？不好意思，好，那我们还是一样，哇，很不容易啊，在现在时间是6:30，因为现在是冬天哦。所以比较早就天黑了，如果在夏天这时候还很亮，要到7点才会天黑。那我们刚从岔路口走过来，差不多25分钟左右。
那到了陆路山顶，这边海拔是3279公尺哦。那陆路山也是我们中央山脉大纵走以来第四座摸黑上来的，第一座是神马镇，然后第二座是甘曙峰，然后在甘曙峰唱夜袭，第三座是北山段最后一座卡瑟大山哦。对对，那现在是第四座陆路山，我们是在夜间登顶的哦。来，韩教官，夜间登顶是都有不一样的节目？对对，因为有特殊的。我原本以为说在路边的雨，这个还要上下，所以说还是要唱歌。唱歌啊、哦，对，好啊，强壮一点，好，然后我们要唱什么歌呢？上次唱夜袭，这次夜袭吗？夜袭的话，不能每次唱夜袭会摸黑哦，哎，尽量不要摸黑。啊，对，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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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嘿呦，我们的意志坚，我们的工作齐。把高山把个洞，把石头连成金。你看，你看，四海都是中国人。嘿呦，嘿呦，嘿嘿，嘿呦，嘿呦，嘿嘿呦，我们的意志坚，我们的工作齐。把高山打个洞，把石头连成金。你看，你看，四海都是中国人。来 ，OK， 这是振奋一下士气的歌哦。OK， 好，那我们这个旗子一样把它展开哦。中央山脉大纵走，虽然我们千篇一律哦，到每一座觉得有意义的山头都把旗子展开哦，可是这代表我们大纵走所走过的每一座山头，所以我们到每一座山头呢都要留一个纪念，我想这是有意义的，所以我们一样呼口号。好 OK， 我们在黑夜中，在迷雾之中，我们要更有精神，来，一二三，黑麦基台湾子陆陆山成下音乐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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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不唱夜袭，唱的竟然是古早味的爱国歌曲，还会在特定段落打结两次，说起来是情非得已，大家族群各异，宗教信仰不同，只有年纪相去不算远，能找到的共同回忆，不是轻飘飘文艺腔的救国团歌曲，就是当兵或者参加军歌大赛学到的重口味爱国歌曲。这时候只能庆幸当年没学到中字舞造反有理歌。路下坡小心哦，现在摸黑要到陆陆谷山屋哦，现在大家背着重装下山，一路要小心哦。哎哎，小心，我们全体，哎呀，哇，月圆啊，哇，我们这个从上弦月哦，细细的爬到满月了，你看哦，大家非常有成就感，还有一路爬山一路赏月啊，月亮，月亮出来了。天这么黑，陆陆山出现这么多人，应该是古往今来首见。早年原住民行猎巧如鬼魅，不会这么明目张胆。日据时期，这里是布农抗日敏感地带，外来者只敢到达芬尖山一带，这一带根本无人涉足。博物学家陆野忠雄来到外园，看见山树林里奔跑的水鹿，兴奋不已，恨不得继续深入秘境。他要是看见我们月光下以礼而行，一定羡慕得要命。
欢迎来到鹿鹿谷山之家，有回到家的感觉了。看到山屋就是这样的感受啊！终于到家了，大家辛苦喽。今天鹿鹿谷的月色真的非常的美丽哦，因为今天的月亮特别大，特别的圆。走在山径上哦，虽然是点着头灯，可是月光照在山上哦，隐约都可以看到鹿的，甚至把头灯关掉。我相信明天早上起来看到这个鹿鹿谷，一定是一个非常优美的环境哦。从地炉岩畔这边就是老龙溪源头的谷地，那这山屋跟前面的规模设备都一样，都是太阳能哦。那到山屋就是有安定的感觉，回家的感觉。好，赶快到屋子里了，再两分钟，两分钟要下工哦。在山上，每天日子都差不多，既没有周末假日提醒你一个礼拜过了，也不会钱包空空，让你突然发现又月底了。月亮的阴晴圆缺，于是特别有岁月悠悠之感。只是连着几天月圆，到底是十四、十五还是十六，大家猜的都皮了。只有肚子饿的时间感永远准确。阿青和巴力很了解队员集体发作的时间，每次都在大家进山屋没多久，就请大家上桌驾崩，驾崩呐！驾崩哦！好，开始驾崩。来，大家吃下饭。都在广东叫辣味饭，对。好，都下来了哈。再一个，让给再一个，把饭端回去，要重拍一个，要重端饭倒回去。炒菜，你看好了。炒菜的，大哥说开动吧，他们已经受不了了。还好啦，我 OK 啦。这么冷的天，汤汤水水、滋滋冒泡的菜真是诱人，真佩服向导，不但上菜时间掌握得恰到好处，就连麦哥要取什么角度的景，该怎么配合盛饭打菜都清清楚楚，相当聪慧灵巧。当然，向导很早就体认，越是机灵就越能提早开饭。几个月下来，饭前拍摄时间大幅缩短，团队默契在此表露无遗。乐乐谷温泉位在南投信义乡八通关古道下的陈友兰溪溪谷，旧名拉库拉库温泉，依地质分类属雪山山脉带的变质岩温泉，水温约42到80之间，为弱碱性硫酸盐碳酸氢钠泉。1980年代曾被开发设置山庄供民众游憩，1985年玉山国家公园成立，被划入国家公园范围，终止营业行为。这是高山上一天的开始，你可以比较一下和在山下被闹钟叫醒，匆匆刷牙洗脸，挤上公车捷运的一天有什么不同。黎明前，东面的山谷云海暗潮汹涌，天际线上几颗星星还舍不得离去。往西看，山风徐徐，有几片离群的云霞被染得绯红，太阳跃跃欲试，将云海镶上金框。这时候山色更深沉了，在阳光还没透出来之前，山屋草原都在山的阴影下极然去黑，空气中一股松针青草混着露水的气味悠悠飘来，第一道阳光突破云海的刹那，整座山，山上的植物和几朵不羁的云仿佛全都昂起头大口呼吸，迎接当头洒下的灿烂辉煌。我们和山上的万物一起沉郁，心领神会。这片不受干扰的土地，何以能生长着这么优雅的树、柔美的草，形成如此峰峦连绵、古幽涧流的形态？在这里，我们仿佛也看到80多年前鹿野中雄看过的沾着露水、楚楚可怜的小花，被染成橘红色的草坡。今天早上起来看这个鹿鹿谷山坐落的位置，果然是非常的优美哦。
整个陆陆谷就位陆陆山的南方，那它是一个非常宽广的山谷，那山谷大部分都是玉山建筑草坡、哦、那在草坡上点缀的这些松树，那也是蛮有味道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回望这个山谷的曲线，非常的好看。那其实这边就位于中央山脉主棱上哦，但是偏西方老龙溪上游的一个源头的谷地。那山谷的那一边呢，就是花莲那个地方。那现在这个老龙溪往下望哦，我们可以看到山脉那边应该是从玉山南峰那边延伸下来，经过安东坤啊，再下去就会到玉碎山那个地方哦。所以这边整个都是老龙溪的流域。陆陆谷整个谷地是非常的开阔，视野上是一种享宴，还蛮好看的。不过这边有一个缺点吧，要说缺点的话，这边风还蛮大的，现在听到这个风声啊非常的强烈，所以风大的时候会比较冷。那这边位置还不错，早上可以看到日出，傍晚是可以看到夕阳的，所以这个位置呢，若来这边度个小假也不错，不过基本上可以要走个三四天才能到这个地方哦。那因为我们前两天走了很长的山路哦，那我们今天的行程规划稍微把路线缩短，为了明天要去攀登云峰，所以我们今天就不赶到拉库因西山屋，大概只走到云峰东峰附近的营地，所以今天就没有山屋可以住了，又要恢复之前搭帐篷的日子哦。我也很久没有住帐篷了，所以今天路程会短一点，让大家能够调节一下体力，不要这么劳累，因为前两天的路程还真的是蛮远的，像尤其昨天已经都摸黑下来，大家都蛮疲惫的，所以今天稍微晚一点出发，待会大概有半天的路程应该就可以到达我们的营地哦。今天算是比较轻松的一天，慢慢走，一面走一面欣赏这边的美景。保健时间开始了，阮姐。你喜欢吃鹿茸？长期在高山站重走啊，体力消耗非常的大，所以我们要适时的补充一些营养啊。那我们今天吃的是，今天吃的是什么？不是很大片，好，来自己选。哇，这是人参片呢、啊。哇，我以为是乌鱼子的。乌鱼子不是吃过了吗？对。早上吃的是 B 群啊，维他命 B 群。嗯。来，摄影组也要，来来自己拿，一定要大片的，好，大片的来，尽量大片的。哇，这是李医师补给的时候带来给大家的。啊，谢谢李医师。原来这就是人生呐、啊，家里有情的人生才会缤纷多彩，让人热血沸腾。李医师，谢谢你。你的人生鼓舞了我们的人生，让我们更有体力航向伟大的航道。迎接中央山脉的挑战，好像非得用这么热血的语法才能表达对李医师的感谢。离开陆陆谷山屋，大家精神更好，心态也变得更积极正面。只是好景不长，一旦阳光躲在云层后面，山风刮过来就冷如刺骨钢刀，刚刚沸腾的热血瞬间冻结大半。今天走在山路上哦，觉得特别冷哦，因为今天刮起比较强劲的西南风啊，走到这个受风面会很冷的哦。对，这边视野还不错。我们待会走的路线大概是怎么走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前面这个山头嘛，嗯，左边森林，会走在山腰，嗯，绕过再走到第二个森林里面，那边会有一个平台，嗯，也有水岩，哦，那边也是有一个可以紧急扎营的营地。然后绕到第二个哈，看到最后一个被云层盖到的，那个就是往云峰的路线哦。我们会上到那个草坡上去，今天我们晚上要住的营地，在就在云里面那个地方吗？对对对，现在看不到了。哇，对，那待会走在森林里面哈，就不会冷，因为刚好是背面的风。哦，背风那边。对对对，因为我们现在走到这边很开阔嘛，你看这边树。都没有那么高，所以这风直接吹来身体就很冷、啊、那我们待会会走到这个森林里面，森林里面风就小了，最小、哦、就不会那么冷、哦、哇，那云峰现在在哪里？云峰哦，现在什么都看不到，因为云层太厚了，嗯，就在最远的那个草坡后面。哦，对，所以云峰果然在云里面。
那一直往南延伸到南双头那边，南双头也是被盖住了，也在云里面。对对对，那是明天我们要走的路线， okay. 就是这左边林线，哇，上到南双头，后面下坡就到拉古印西山路。嗯，所以现在云峰还有南双头两座百岳哦，都笼罩在云雾里面。虽然笼罩在云雾里面，可是视野现在看还蛮清楚的啊、哦。我们可以看到整个中央山脉在这边的走向，也是形成一个弯了啊、哦。从这边延伸过去到云峰那边，云峰是有点岔出去的了，然后再绕南双头那边啊，一路往南这样子。那路线看还蛮清楚。那我们今天要扎的营地，哇，今天晚上可能很冷哦。嗯，很好风。很好风哦，很风哦。这几天大家都住山屋住习惯了哦，又要恢复住这个帐篷，还适应不适应？应该是 OK 啦。OK。前面在大南山啊、北山段天气那么差，大家也都是这样过的。今天营地高度应该还是蛮高，所以会蛮冷的。好，沿着这个人脉绕山腰往云峰我们的营地前进。加油！加油！中央山脉的棱脊，从陆路山、云峰、南双头到三岔山、向阳山，形成一个婀娜的 S 型。我们的下一座山头就是这个 S 型的上端外缘，路况清晰，就是距离有点尴尬。既然决定扎营，行程就轻松许多。头顶上天光云影，变化万千。麦哥和阿义总是在挣扎权衡，是该停下来等光线呢，还是多赶点路？即使今天行程没那么长，但山区千变万化，我们还是觉得如实拍下，让它自然呈现，不要为了画面影响了登山的安全。玉穗山海拔3045公尺，位于云峰西侧玉山山脉南端，行政区划属于高雄市桃园区。布农族抗日英雄拉合阿雷的基地玉穗社就在山下的隐秘谷地。业界传说玉穗山曾是百岳候选山头，之后选择了鹿山而舍玉穗山。再度走进松林里哦，果然就像汉马说，走进来就没有风了，没有风就舒服多了哦，就不会那么冷了。对，然后也可以听到松涛的声音，在这边松树感觉很漂亮，那松针啊，真的是很绿哦。哦，从高点这样看，整个玉山建筑都变黄的，但是这些松树呢，叶子还是非常的绿，所以人家常说松柏常青，真的，这叶子还是非常的非常的翠绿，虽然现在是寒冬了，非常好看。好，那我们就在无风之下慢慢走，这样走就舒服多了。二叶松是中高海拔常见的松科大乔木，它的树干、松叶和球果都很有可看性，也是常见的庭园景观植物。它的茎叶富含油脂，善于引火上身，种子又很能在火灾中保存，所以常常借由引发森林大火扩大族群领域，在台湾山林占有一席之地，其实颇费心机。现在是中午12点了，这边到一个开阔地哦，我们可以停下来休息，吃个午餐了、哦，吃个东西。对，那顺便找找看这边有没有水，也许可以煮个热啊，泡个茶，泡个面呢、啊。嗯，来吃好了。前面补充体力。对啊，前面有水吗？黑水塘。黑水塘是不是？对对对对。好，不知道有没有干掉？我们到前面找一个比较避风一点的地方，然后大家休息，吃点东西，补充体力。好。好。哦，准备休息啦。好，干了。哎，哇，那边好像有一个水池的仪器，好像干掉没水了。哇，哇，本来想说这边还可以煮个热的吃啊，这边应该是没水了。没有水的话，也许用我们的行动水，搞不好也可以泡一包泡面也可以。
好，还有其他水源吗？那个上面的平台也有一个黑水塘，你印象还有一个是吧？对对对对，那我们再去试试看好了。好，因为我们是游牧民族，高山游牧民族，熟水草而居。对，哦，这边比较有水吗？有水，有水，冰啊，呼呼，很黑，水结冰哦，有水哦，三吨，水结冰啦，水结冰，有吗？有，那个企鹅在后面呢，哎呦，真的，有一池，结冰的水，结冰了。上面一层，里面还有水，上面结冰了，这边。哇，可是很黑哦。好。太黑了。哇，真的有一池结冰的水耶！我们黑水塘已经结冰了，那不过这水量还蛮多的，没关系，这个冰刚拿起来可以煮，可以融化。爬山哦，要不断的补充能量啊，就通常走一段路哦，适时要吃一些，比如饼干啊、巧克力啊、糖之类的。因为有时候我们路线很长，体力消耗很大，所以要适时的补充能量。那中午的话分量会多一点。OK 啊，有水就可以煮东西吃了。因为现在天气也蛮冷的哦，喝点热的会比较舒服。那有水万事 OK 了。那我们准备吃午餐喽。不是扎营。哦，香喷喷的。再咸一点。哦，太阳出来了。哦，很温暖了。今天的阳光特别调皮，一阵一阵要来不来的。摄影师、高山主厨和等待温暖的队员一直被太阳逗着玩。在高山上没有别的热源，又不像平地有房子、车子或者大片海水可以保存太阳的热能。在这里有阳光就暖，没阳光就冷，忽冷忽热的很难捉摸。倒是黑水塘出乎意外，水源丰沛，大家都能有东西暖暖胃肠，让这顿午餐吃起来格外有滋味。我们一定要记录下来，山友有机会来到这里可以好好利用，来个午餐约会。当然如果天气暖一点的时候来，那就更理想了。玉碎社原称塔马河，是布农抗日英雄拉合阿雷的最后基地，位于现今南横北方拉库因西跟老农西间的深山里。日据第五任总督佐久间佐马太实行所谓五年里番计划，没收布农的枪支，引发大分事件。事发后，拉合阿雷为寻找永久抗日基地，大正六年1917年举家迁移到深远的玉碎社，聚集了200多名族人，展开长达17年的抗日行动，被日人称为最后未归顺番。日本人久攻不下，开辟关山越岭道，将山炮架设在玉碎社上方。拉合阿雷见势不可为，在昭和8年1933年才放弃抵抗。天气哦，到下午把它转好了哦。早上天气有点诡异哦，都是云雾，风很强，那整个山头都看不清楚。那现在我们刚好可以看到云峰的东峰了哦，那也可以看到我们今天要扎营在岔路口附近的营地，就在草坡那个地方，还有早上看不到的南双头，现在都冒出头来了。哦，这视野都开了哈、哦。对，都开了，不错不错，天气已经好了，所以我们待会就会走在那个草原上，然后绕到我们的营地那个地方哈。哦，战斗机来了，天气好，连战斗机都出来训练，加油！天气好，路况佳，行程不是那么紧迫，看到飞机飞过都很想挥挥手打个招呼。即使羡慕飞机英姿神速，但是没有人能够否认，亲自背着装备，一步一步脚踏实地走过连绵山峦，渴饮山泉塘水，吐纳冷冷山风，
夜里四肢百骸紧贴土地，耳听鸟兽鸣啼，这才是认识中央山脉最理想的方式。我们已经走了几个月，越走越觉得不虚此行，越走越觉得脱胎换骨，焕然新生。